咱的时间足宝贵，就该豆豆啊用，用到互伊无时间。你当先离开啊！我想要先离开。啊，毋是准备要我这是要唱一首《原配变小三》吗？谁知你我甲某赶走啊！喂，你哪会当安尼破坏掉我甲伊的感情嘛，足好诶呢。我麻烦你先离开。安尼哦，那小心故事啊！哎，不上啊！安尼，虽然无你家主持哦，啊家唱啊，我先来食便当。我想到来这首啊，这嘛是二姐将会非常 hit 的歌曲，思安来诠释给大家听。好，叫做《感情放一边》。大声鼓来者，感情放一边。谢谢。世间行，把感情放一边，动情无动情嘛是自己的责任。会藏在目睭内的美梦，真正亲像天空三两份，他像两份。人讲这款人伊是人的，命亲像一只风筝，你若在要往倒位飞，我这款人一世人的，爱你人是你我做无人的，有可能心肝的。是人心留心朋友人靠背，无论是真心的爱，拢做相像。唔通来问我过去，我讲几暝，我使人在天上的，人讲这款人是世人的，命亲像一只风筝。你若要听思安的声音吼，就要听这个 radio 广播电台，这算参我同业的，但是被我干掉了。你即马，有影呢吼，你去到对是台就足兴的安尼。无影啦。业绩拢安尼写。迄拢亲戚旁边的。无影，你也知影，即马时机是有够歹呢。我逐家咧促销吼，我拢考阮红是庄千惠，阿伯阿姐讲甲旁听者。你是大高做的无毋对，但是你真正做有人缘呢，太古锥的，佮做大方的，出手拢大方，真正。我就是要叫我甲你参拜者。有影啊，所以真正身为这个阿元吼，诶，听众拢有够幸福的，真正。无影啊，今仔日吼，拄好有这个活动。会当现场收听到思安的歌声，这嘛是大家的幸福，对不对？谢谢，感谢。思安伫遮呢，先祝福咱所有好朋友哦，哇，连面要过这个过年呢，过年连面要到，而且祝各位马年行大运哈，立马成功。
新年快乐！我先讲来一个，谢谢。今年吼，较等的恁兜的资料、地址、电话详细留起来吼。私安照轮流去恁兜参恁慰劳。哦，恁若即阵要为较煞吼，较明年也无煞。是是是。